Hello Hello， 我来啦！看看今天又给你们带啥好玩意儿了？这个是珠光版的海洋宝宝哟，这个就是普通的水晶宝宝了。这个大个头呢，就是传说中的海洋宝宝霸王珠，据说能泡鸡蛋那么大呢。那今天就选你了，搬来一盆仙女的哈喇子，然后把海洋宝宝们倒进去，先泡个仙女浴，50颗感觉有点少，再加点小宝宝们吧，伺候你们，然后开启温泉模式。第二天了，我们来看看霸王珠生长得咋样了。这个好痛啊，感觉超 Q 弹，就是个头好像还不是太大。第3天了，可以看到水都快没了，一个个的都挺饱满，个头也有鸡蛋那么大了。卖家说让泡7天的，等不了那么久了，放到冰箱底层冷藏，然后睡了一个午觉之后再来看看。哇塞，这不是冰雪奇缘吗？迫不及待的赶紧来玩玩吧。妈呀，我是不是动的有点过了？感觉有点硬啊！这个紫色的好像小兔子啊，把你周围的多余的球球丢掉。哈，这下是不是就更像了？哎，还没捏就给我摔掉耳朵了，太欺负人了。这个太硬了，不过我有家伙。哈哈，这声音像不像嗑鸡蛋壳的声音？真的是异常满足呀！妈呀，不行，太硬了！我决定再做一次。当当，这次我只动了半个小时。这次的够脆，够解压。不行，太冷了，换只手。这个像不像个孵化的小企鹅？颜色超透，超可爱的，喜欢。妈呀，受不了了，手都冻僵了，我要去暖暖。想看更多解压视频，记得评论留言、点赞、关注哟。